真的能在水里说话呼气，砂糖太神奇了。好像在铁柱罐内时的避水术啊。哎，这要全是美酒该多好啊！泡在里面就不用出去了。有鱼游过去。哦，啥时候冒出来只肥鸟？难怪老子还没下水时听到几声鸟叫。这是百里公子养的海东青，不错，很不错。这体型，这气势，颇有大海上豪快男儿之感。大鸟确实威风凛凛。我说，你们都是怎么看出来的？比猪油蒙了心肝还强。向老板，接下来要如何？可有其他关于令弟的线索？不用多说，往下面走就是，该遇上的总会遇上。什么叫该遇上的总会遇上？这哪是救人，简直就是禅的境界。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一只妖的尸体。他奶奶的！真是亏牛！这就是抓走大树弟弟的妖。长相看起来很弱的样子。那边还有。出事了，果然出事了。难道令弟
赶快下去看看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来不及多说，听老子的就对了。依向老板所言，
竟是些被关起来的魁牛，旁边有其他妖怪守着。看样子妖和妖斗起来了。大叔，说不定能趁乱把你弟弟救出来。问题是，他人在哪儿？而且这底下尽是水，没见干的地方。他不会刚好也有一个砂塘吧？咱们过去打倒那几只胖头鱼，把魁牛放出来。放出来？大叔，你没搞错，那不是掳走你弟弟的妖怪吗？掳走弟弟？魁牛？哦，向大哥，你是来找严梅的吧？啥？向大哥？严梅，可急死老子！你这兔崽子，有没受伤？魁牛遇上啥事了？严梅。哥，你竟然说我被妖怪掳走！哎，变成人了！老子不也是没办法。你这兔崽子，发了通脾气跑走，过个3、5天，老子好不容易想通，拉下脸想把人劝回去，来了咕噜湾才记起，这儿除了魁牛，还住其他妖怪，老子空有砂塘没屁用。以前只和你来过1次，路也记不清。那帮蠢蛋妖见人就打，运气又差，没见着别的魁牛，老子还不得灰溜溜滚回去？那他们是？有功夫、有法术的，想找咱们租船。老子那时回去，又在青龙镇闷了10几20天。既然来了，送上门的能人，好歹不用再怕那些妖怪。哪晓得一进来就看到魁牛尸体，可把老子吓坏了。来就来，扯什么我被妖怪抓了？这不，要说是咱兄弟吵架，这不丢脸吗？来这儿见到我，始终纸包不住火。哥，你就没想过丢脸？当时哪想这么多？你这兔崽子，还得理不饶人了！笨蛋哥！喂，你们俩别只顾自己吵来吵去，也和我们说清楚怎么回事啊！弟，你说。就如各位所见，根本没什么妖怪掳人的事，只不过兄弟间争执，我一气之下回了咕噜湾。这笨大哥想劝我回去，又不好意思直说，遮遮掩掩骗你们，实在抱歉。我就说嘛，什么弟弟被抓走，听着总觉得哪里怪。你们妖和人兄弟？我俩是结拜义兄弟，以前哥还在海上时救过我一命，就这么认识了。我对人的工匠技艺特别感兴趣，后来就跟哥在青龙镇住下来，研究造船术。眼看着轮泊舟快要造好，这兔崽子又因为一点鸡毛蒜皮事和老子吵个没完，老子还以为他气得不回来了，哪想到是魁牛族出了事。明明那处你们按着图纸做，这还叫鸡毛蒜皮事啊？
现在情况紧急，不和你计较这个，以后再说。行，那你先讲讲魁牛族到底怎么了？啊，还不是因为婉曲国的宝藏。呼呼，是有个大妖说动了其他小妖，一起来抢宝库。正好，几位都是会法术的高人，能不能请你们帮魁牛族一个忙？帮忙？怎么也得先讲讲前因后果吧？那什么国什么宝藏的，咋回事？这是当然。说来挺简单，很久以前，海底有个名叫婉曲的巨人之国，国内拥有许多常人不能想象的珍宝。后来婉曲国在海底诸国战乱中灭亡，有位巨人把一部分宝物赠给了对他有恩的魁牛族祖先，那些宝物就一直被保存在咕噜湾下的某个洞穴里。海底巨人国，听起来好厉害的样子。这咕噜湾除了魁牛，还住着其他妖，本是互不往来。前阵子忽然来了个大妖，叫做金角剪的，煽动其他妖一同攻打魁牛，想要抢走那些宝物。魁牛一族法力都极其低微，而且生性懒散，不喜修炼，所以打不过他们。好可怜。好在他们打过来时，族里年长和年幼的都已经藏入密道中，剩下年轻力壮的去抵抗那些妖，不过被打败了。金角剪把他们关在这艘沉船里，派妖看守，每天都会过来逼问开启魁牛宝库的法子。我和红石、红尾在当初的乱战中侥幸逃出，一时还没被察觉，但也想不出怎么把同伴救出来，更怕时间久了，那些妖会发现密道。哎，宝库的事儿，你就这么说白了，不怕我们起贪念，把这些玩意儿据为己有？我瞧着几位不像贪婪的人。再说，宝库只有用一个特别的法子才能开启，我们要是坚决不干，就算被杀光了也是不干。魁牛虽然弱小，这点骨气总还有的。说的没错。这位小公子是希望我们帮忙救出其他魁牛，对抗金角剪。恳请各位施以援手。你们几个瞧着本事挺好，就帮老子弟弟这一回吧，老子兄弟一辈子记得这个大恩。先救魁牛，还是先去对付金角剪？这就算同意了。谢谢各位。那麻烦先把船里关着的魁牛放出来，让他们躲进密道，我再带路去宝库所在洞穴找那金角剪。哈哈，这简单，直接冲上去把那几个看守妖怪打倒不就得了？你们是谁呀？咕噜湾怎么会有人呢？难道是来抢金角剪大王的宝物？问也没用，
反正你们等会儿就要趴了。呵呵，得救了，得救了！呵呵，严美，这些人是哥带来的，算是朋友吧，帮魁。呵呵，你们几个太强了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强的人，我真佩服。谢谢你们救了大家。嘿嘿，小意思，小意思。红旭，你带其他同伴先躲进密道去吧。红伟、红石也一起，还有哥。这离密道入口近得很，路上应该不会有什么事了。呵呵，那你呢？我和这几位去魁牛宝库那儿对付金蛟姐。弟，老子跟你一块儿，要老子干等不行，还不得急死？再说砂糖只有一个，除了魁牛，剩下的人可不能分开。呵呵，严美，让严茂他们走吧，我也去宝库，好歹我是代族长，这也是魁牛一族的大事儿。好吧，不过其他的就别跟来了，都一起行动也不妥当。呵呵，明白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呵呵，要是打倒了金蛟姐，就赶快来密道告诉一声。哎，这几个是救了，可惜在路上看到的那几位魁牛兄弟救不回来。嘿，跟你说那个呀，别担心，我和宏伟他们偷偷去瞧过，大伙没死，只是施展了魁牛一族的呼呼噜噜大法。啥？呵呵，呼呼噜噜大法，我族从远古流传至今的，和别的妖斗法时，遇到危机就使出来，看着像猝死，其实是睡着了，过些天能醒，算是我们魁牛最精通的法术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了不起，很了不起。听起来蛮好玩，还是能救命的招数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真叫人不知道该说啥。好奇怪的法术啊！魁牛族到底是怎么平安无事，从古时候活到现在的，简直不可思议。当初没能想到救红旭他们的法子，也就不敢挪动那几个兄弟，怕被金蛟姐那伙妖看出什么，只好任他们继续睡着。现在可没差了，等会儿就把他们搬回来。先去找金角姐，但求速战速决。好，跟我们来，魁牛宝库的山洞就在南面。
就从这儿进去。金角简还没能问出宝库的开启方法，所以成天待在洞里，大概是想自己琢磨出来。里面到底有多少妖，我也不清楚。我和宏伟他们不敢潜进去。自当谨慎行事。包在我们身上，就等着大干一场嘞！咯咯咯，这个门到底怎么开？姑姑，哎，那些死奎牛再不肯说，我就让他们变成真的死奎牛。咯咯咯，撞不开，法术也打不开，该是要有咒语。咯咯咯，我们每个猜100句。大王英明神武。哥哥，你傻了！上次猜过咒语了，每个都想300句也没中。咯咯咯，你才傻，你全家都傻。哥哥，不对呀，我全家不就是你？我们本来就是一条蛟。咕噜噜说的也对，那就算我也傻好了。哎，不过再傻也没那些奎牛傻。你说谁傻？敢再讲一遍？你这只丑不拉几的蠢蛇！大王有敌情。哥哥，奎牛逃出来了，还有人。咕噜噜竟敢跑上门来说我丑，还说我是蛇。明明已经变成蛟了，是蛟！咕噜噜，给我上，抓住他们！尽管来。不是要打吗？咕噜噜。发什么呆？还不上！金瓜！哎，这是我们。咕噜噜，不然还有谁？哥哥，看到没有？告诉过你，讲话要讲清楚。小的明白了，大王英明神武。哦，让你们见识一下金角简大王麾下的强大力量。大王，这几个人好厉害，好厉害呀！要死了，要死了！
吵什么？一群没用的东西！哈哈哈哈哈！这几只傻蛋，当真就是那些鸠占鹊巢的妖怪，可没弄错吧？那个金蛟简应该真的挺厉害。那就快把厉害的绝招亮出来，别以为派几条傻鱼能对付我们。火龙龙，我生气啦！公公，你们激怒我的后果是很严重的。火龙龙，上！公公，谁？火龙龙，你上，我也上。公公，告诉过你多少遍了，讲话要讲清楚。火龙龙，我们不是一条蛟吗？公公，这回是我忘了。火龙龙，死吧！你们这群混蛋！该说我丑，该说我是蛇。
哎呀，大王败了！要死了，要死了！早知道昨晚该吃很多很多虾。没有大王，以后可怎么办啊？才过上几天好日子。天哪，大海茫茫，要去哪里啊？那个金胶剪哪里去了？猴儿仔细着，地上可不就是？好可爱！那是变成蛇了。重伤后修为大损，至少100年之后，方可再次化形。说来，由蛇化蛟也属不易，可惜实在傻了些。哦，那他暂时不能兴风作浪了吧？我们逃吧！对，好主意！我怎么没想到？我也一起。他们跑了，要不要追？不用了，金鳌妖一向最没主张，这次肯定也是被金角剪煽动。现在金角剪败阵，那些妖大概都会各自散去。实在是一群来去都莫名其妙的妖怪。嘿嘿嘿，弟，这下事情全解决了。多谢几位救我魁牛一族，不然那个金角剪还真不知该怎么对付。不必客气，我们本是去青龙镇寻船，未料竟会由此结识魁牛族，长些见识，也算是个意外之缘吧。船的事交给老子了。想去仙山是吧？行。轮播舟没几天就能造好，那船可是按婉渠国的一张图纸设计的，世间绝无仅有。乘着它呀，去什么海，去得再远都没问题。婉渠国，原来那什么波波舟有这么大来头。有劳向老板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说好说。红旭，为了感谢这几位朋友，我想让他们去宝库中随意挑几件东西，你觉得如何？宝物，任我挑。呼呼，按你说的办就好。本来族长就是你啊，要不是你整天待在陆地上不想回来，我也不用接下代族长这个担子。我知道红旭辛苦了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我去密道召集其他伙伴，过来开启宝库。且慢，出手相助，并非为图财宝，切勿费心。不费心，不费心。魁牛一族有恩必报，这是应该的。再说，婉渠国的宝贝也没那么神秘，许多东西只是些金银玉器，拿去换钱就好，哪来那么多砂糖、轮播舟图纸啊？换
换钱好啊，酒钱总不嫌多。安公，你那份若不想要，让给我就是。其他不用多说了，我去就来。喂，嗨，老子义弟就这急性子，想到啥都风风火火的。依老子看，你们就领了他的好意，不然他可不会罢休。呼呼，向大哥说的对。如此就不推辞了，多谢。呼呼，不要推辞，不要推辞。不晓得宝库长什么样子啊？是不是亮晶晶的？宝库里什么都有吗？会不会有特别好玩的虫子？可惜刚才那条小蛇跑掉了。呵呵，等下看了就知道。我喊了宏伟他们过来，这样要开宝库大门就够了。谢谢你们帮助魁牛族。什么够了？宝库大门上有我们祖先施加的法咒，要进行特殊仪式才能开启。没错，那个仪式就是传说中的秘技——呼呼啦啦舞，得有5只魁牛一起发动，而且继承族长血统的魁牛必须在场。所以年梅一定要在的。就算再听到什么怪东西，我也不会觉得奇怪了。牛牛要跳舞吗？香菱想看。呼呼，为了表示对恩人的尊敬，等一下，请各位站在我们中间。好。这样可以了吗？呼呼，可以。我们开始吧。呼呼，呼呼啦啦舞，呼呼，开始。真好玩，扭来扭去，扭来扭去，原来舞还可以跳成这样。香菱不太喜欢这个舞。这就是开启魁牛宝库的秘密方法。人果然不能理解妖。又不是所有妖都这样。有幸见识到这个呼呼啦啦舞，这一趟可没有白来。太有意思了。爹，还有其他魁牛兄弟们，好好跳。哈哈哈哈！哎呀，
难得一见的盛举啊！这仪式还真久，跳了半个时辰，出现一个法阵，看样子宝库的门快开了吧？呼呼，快了，快了！这又过去1个多时辰了，什么时候才能跳完？我腿快麻的没知觉了，肚子有点饿。香菱也饿。哎呀，再下去酒瘾都要犯了。最后一遍。秘技呼呼啦啦舞完成了，终于。请各位进去，随意选几样东西吧。真的什么都能拿？你们不会反悔？一言既出，40只魁牛也拉不回来。好，爽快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嘿嘿。厚脸皮！你们快进去吧，过一阵子大门就会合起来。什么？那得抓紧，得抓紧，可不能再跳一遍。我就想去看看，有没有好玩的虫子。真是亮晶晶的耶！天哪，这么多财宝！还好大姐不在这儿。猴儿大姐，嚯，倒是头一回听说，有关她何事？怎么没关系？他不就是个见钱眼开的细雨马贼？没，我啥都没说，啥都没说。好，姐姐我可什么也没听见。发财了，发大财了！这得是多少酒钱呐！啊！虫子，好像没有呀。此处有个石雕。啊，石头做的虫子，模样挺好玩。苏苏，你真有眼光。喜欢就好。苏苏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就不要了。你先看到的，我不和你抢。不用。那我拿喽。谢谢苏苏。眼睛都快被闪瞎了，我慢慢看，慢慢看。百里公子打算挑一件什么呢？
随缘为之。公子说的对，入眼即是缘分，倒也未必要思前想后太多。可都好了吗？挑了一件想送给少公做礼物，我自己就不用了，反正家里的钱也够花。香菱找到2颗好小但好漂亮的珠子哦，可以做成2个坠子。那做好给我一个吧。嘿嘿嘿。才不要！我拿了一个石头做的虫子，越看越喜欢。红玉姐和苏苏呢？拿了什么？天机不可泄露也。好了，便出去吧。想不好怎么办？他太伤脑筋了。这尊金像看着就很值钱，可那颗玉石也不错，到底选哪个呢？实在是踏错一步，永不超生啊！亏了，哪想到会有这样的好运气啊！早知道就多带几个大口袋，现在全身上下加起来才塞下5、6件。哎，那边一整块紫金也舍不下呀，通通都是心肝宝贝儿。我说臭酒鬼，别太过火，难不成你还想把整个宝库都搬回去？放宽心，那样欺负魁牛兄弟的事儿我可做不出来，就多拿几件而已啊，无伤大雅，无伤大雅。多拿几件而已？亏你说得出口。尹大哥，酒钱我会帮你出的。拿太多件东西，我觉得不太好吧？尹大哥，适可而止，速速离开。好吧，好吧。既然恩公和妹子都这么讲了，清雪，你刚刚喊这臭酒鬼啥？我耳朵没问题吧？臭酒鬼居然还会听你和木头脸的话，不是在做梦？恩公那是不用说了，对我有救命之恩呐。至于晴雪妹子从始皇陵回来后，可不止一次请我喝酒，你们不晓得吧？如今呢，我都拿她当妹子看，妹子开了口，总要卖她脸面的嘛。谢谢尹大哥。谁来杀了我吧？我宁可什么都没听见。不过打个商量，那一大块玉石，我可以带着走不？恩公明察，我那什么，实在是对他一见倾心，再见钟情，要不拿上，恐怕以后都得日日思念，夜不能寐。到时候牌桌上不去，美酒喝不下，就太糟糕了。恩公也不忍见我如此吧？对一块石头都能这样，这人真奇怪。尹大哥，你这么喜欢那件东西吗？喜欢得不得了。晴雪，别被骗了，他哪里是？最后一件，拿了便走。我就知道，恩公好人。
怪有句话叫做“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”。蓝生说什么？没，我是说你那尹大哥能屈能伸，好汉一条。呵呵，刚刚好啊，大门又合了起来。多谢馈赠。呵呵，不用谢。我们拿的东西，几位可要过目一下，万一有何不妥。没关系，说了随便拿就是随便拿，别在意。啊，对，就要这种气魄。臭小子，当然不想他们看你那堆东西。弟，这没事了吧？老子同他们回青龙镇。你嘞，啥时候才回去？急什么？我去瞧瞧从密道里出来的魁牛都安顿好没？哥，你先走，我很快就去找你。行，老子可等你一块儿把轮播粥完工。好。呜呼，你们都是魁牛族的恩人，以后要常来玩啊！这回全靠大叔身上带着砂糖，再想来，可没那么容易了吧？哦，那送你们一袋呼呼果好了。前些天本来被一只金鳌抢走，刚才来的路上遇见它，我们又一起抢回来了。那是啥？深海里采到的果子，我管它叫呼呼果，吃下去也能在水中呼气说话，和砂糖一个样，不过每颗只管2个时辰。我这有好多好多哦，魁牛又不用吃，钱送给你们吧。这个好，有趣又有用。嘿嘿，那就谢谢了。那么，就此别过。回去路上小心。